好，正确打开方式。住在梦幻森林，又是梦的魔力。不在了。哎呀，你不要那么卡。稍等，稍等一下。哎呀，我要辞了。梦琪这两句我也背得住啊。梦琪，你在炫耀什么？我知道你背得住，好吗 ？OK。而且还是没有。Sorry， 再来敲。真有力。你们猜我为什么不张嘴？没错，就是我现在呀，还没找到那个歌词，没找歌词我怎么唱？哎呦喂！一口钱吃掉。哎呦！综艺节目《宠儿》周深，每个节目都能制造出神级现场。《蒙面唱将》中让大张伟感叹：“周深，你怎么还不红啊？”歌手的舞台上，一曲《达拉崩巴封神》，一人分饰六角。这首歌是周深的名场面之一，他在俏皮可爱的童声和成人声音之间六种声线无缝转换，真假声转换毫无区别，完美契合，一部童话剧展现在我们脑海中。不得不说，周深对声线的控制力太强了。天字的声音，周深一曲冷酷到底，16秒不换气的演唱，更是惊艳一众评委。声音，21岁的周深凭借一曲《奇遇》的欢颜震惊全场，三位导师集体转身。我们的歌中演唱《天下有情人》，让原唱周华健震撼。他在大本营中演唱《左手指月》，嗓音一出，孙怡当场愣住。深入人心节目中，轻松驾驭约德尔唱法，演唱《孤独的牧羊》，让廖昌永掩饰不住的喜欢。现在的周深，任何类型的歌曲都能唱出自己独有的特色，可以说是集大成者于一身，自成一派。
周深有着将每一首歌都唱到人们灵魂里的脾胃，这就是他的音乐魅力，或者说是魔力。只要他的歌声响起，听众就会沉醉其中，酣畅淋漓又流连忘返。他说不知道什么时候什么歌就唱到了听众的心里，所以他全力以赴地投入到每一个舞台，对每一次的音乐都进行全新的表达。周深的美好和强大是依靠自己的实力唱功和技巧支撑的，当然还有他一直以来对唱歌一丝不苟的认真态度。这种实力和态度让周深唱歌轻重若轻，又大音希声，大响无形，高级且耐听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跟伴奏开始吵架。住在梦幻森林，有是梦的魔力，神奇赐我姓名，呼唤我叫梦境，望着大陆栖息，守护着西湖神明，又到了一次新的成人礼。推开梦幻森林，寻梦人间游历，哪里噩梦来袭，哪里有我踪迹。最最爱的小孩，这个夜晚别担心，我亲自来是我使命。哎呦喂，站住别跑，站住别跑，一口坚持掉这最猛的冲击，哎呦是手真糟糕。 Monkey 啊 Monkey，Monkey, monkey, oh. Monkey, monkey, oh.